Two Chiang Kai-shek College academic directors have been invited to attend the Montessori event in Orlando, USA. 中正学院两总主任受邀赴美参加美国蒙特梭利学会大会。2024年3月5号至15号，受美国蒙特梭利学会邀请，菲律宾中正学院南赴美校区蒙特梭利总主任沃尔加桑和全生培幼园总主任李培莹赴美国奥兰多参加蒙特梭利学会大会，以提升其对蒙特梭利教育领域最新趋势的了解。第一天的行程是参观学校，然后讨论两所学校之间的基准检测。因参加人数有4000多人，大会上除有主题演讲外，还有许多小组让大家自由参与，演讲者都是来自不同国家的专业人才，每堂课程都挤满了人，有的甚至坐在地上听讲。今年是中正学院首次成为美国蒙特梭利学会成员，两位主任很荣幸能够与美国和其他国家的一些高层行政人员进行交流，讨论申请认证的事宜。由于南赴美校区将于2024至2025学年开办托儿班，是菲律宾第一所开办这么幼小年级的华校，所以他们也参观了纽约的一所获得 AMS 认证的学校。参访的学校都提供双语或三语教学，学习项目也跟中正学院差不多。随后他们互相学习，讨论了相关课程事宜，收获颇丰。中正学院蒙特梭利班不仅提供卓越的中英文课程，还有美国蒙特梭利学院 MACTE 认证师资的老师为个别儿童设计教学方案。2024至2025学年现已开始招收新生，有意报名者可向该校招生处查询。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